受了很重的伤，可你仍然有求生意志，喉咙明明伤得也很重，不管拖延多么艰难，可你总在极力地配合我。还记得这个园子吗？就在这个园子里，你教我弹琴。我知道，其实每一次你都忍不住想亲我，可是你都极力忍下来了，还刻意的回避我。其实我什么都能感觉到，可是我装作不知道的样子。我喜欢看你自己跟自己较真儿，我喜欢逗你，可你一旦亲上了，就从小白兔变成大灰狼了，我躲都躲不掉。可如今你变成小白兔了，由着我欺负你。快点醒来好吗？我喜欢你做大灰狼。你什么时候跑出来的？在这里偷偷的看。食神四主，他是个狡猾的，你也好不到哪儿去。